几个，毕业五年混得怎么样啊？奋斗了五年，小捷豹全款拿下。不是我炫耀，陈浩，这男人啊就得开跑车。哎呀，哎，浩哥，听说你在广州混得风生水起的呀？我呀，还行，就那样。你小子肯定深藏不露。来，看看他开什么车，去，拿来吧你。可以啊，浩哥，大 G 又开上了。可以啊，浩哥。哎，你俩别闹了。对了，阿龙呢？媳妇儿，你的洗面奶呢？给我用一用。你收拾这么干净，你要出去吗？浩哥呀，刚从广东回来，我们哥几个约好了，等会儿聚一聚。阿龙啊，哥几个可全到了，就差你了。好嘞，兄弟，马上到。不准去，人家哥哥都事业有成，谁混得不比你好啊？你去干嘛呀？都不够丢人的。你一个女人，你懂什么呀？我们从小穿一条裤子长大的，他们会看不起我吗？我告诉你，他们不是那样的人。那我们就试试，看看你所谓的兄弟是哪种人。好啊，试试就试试，来。浩哥，聚会呢，我们家阿龙就不去了。你们都是大老板，他跟你们没法比，他还上班的。哎呀，嫂子，你就让他出来吧。我们哥几个都五年没见了，上班也不差这一天啊。他上有老，下有小，全家都指望他来赚钱呢。他要是不赚钱，小孩的奶粉钱该断了。你说这些干嘛呀？哎，那行吧行吧，我们知道了。那算了，浩哥，咱们几个走吧。看吧，人家根本就不差你这一个，还兄弟呢。你就一个修车的，凭什么跟人家称兄道弟啊？看什么啊，赶紧把衣服换了，干活去。来，兄弟们，给咱干闺女送奶粉钱，洗洗。脏了。